多姆跟九二人 this， 没错，今天呢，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很居家，连头发都没有抓，只是这样蓬蓬松松的感觉嘛。然后今天主要是要来跟各位大家讲一个居家的计划，居家计划是什么东西？就是主要就是，大家知道，其实我之前大概半年前左右呢，就是准备有宣布要减肥计划嘛，然后实行了一下子之后呢，途中有稍微的就是有种半。也不算放弃了，就是没有在记录，然后也没有很积极的在做减肥的事情哦。然后直到在一个月前呢，我决定说，我好真的不行了，因为我今年的年底呢，十二月初呢就要准备去拍我的婚纱照了。所以我等于是说给自己一个期限，在拍婚纱照之前呢，我真的一定必须要瘦下来。所以说一个月前呢，我又开始重启了这份减肥计划，然后真的是尽量。有记得的话，每天都会去测量我的体重多少，然后我把我的体重的记录表呢记录下来，就像这个，那么这个旁边的这个呢，就是我目前这一个月以来的体重的变化。大家看到，其实真的是有上有下，而且不过呢，可以确定的是呢，真的是有在往下掉的状态哈。然后想说来今天跟各位大家来报告一下，就我就是在这一个月的减肥呢，虽然我已经从这个月已经瘦了大概2公斤左右了吧。然后大家看到我大约这30天以来的体重的变化呢，其实还蛮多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出来啊？就其实我从大约82公斤左右呢，到现在已经大约80，还曾经有几天掉到80以下。讲了，其实呢，我在这一个月之内呢，我可以说几乎没有在做运动的状态，我只有饮食控制。然后可能就觉得，为什么光靠饮食控制可以瘦到2公斤这样子？其实呢，因为我想说，因为我比较。可能是比较没有办法那种，我相信很多人也是这样，是没有办法那种一下杠把自己的全部的生活习惯全部都改变，一下子都全部改变了。所以我想要先从循序渐进，我先从吃的地方开始，等到我习惯吃了之后再配上运动，这样子接下来应该会比较有效率一点。至于我这一个月来吃的都一些什么东西呢？其实我在我的 IG 都有记录起来，所以如果有在追踪我 IG 的人应该都知道。今天就来跟各位大家来分享一下我这一个月的饮食呢大概是什么样子。不过呢，在这边要先各位大家讲一下，因为毕竟我呢不是那种很专业的那种营养师啊，或者是那种健身教练，所以我这样做也许是会有错的部分哦。不过呢，还是以我自己我目前这一个月有做起来的那种。我做了这个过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首先来看到我吃的东西，我吃的东西这一个月以来呢，最大的改变呢，其实就是，我尽量都不吃白饭。其实我这一点呢，真的对我来讲真的是还蛮难的，因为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吃白饭。我真的不管我吃什么东西，我都会很想要配一碗饭。就比如说一般的炒菜配饭就算了，然后还有像那种连拉面，我也很想吃白饭。去外面吃那种煎饺，我也很想要配白饭。吃牛排，我也很想要配白饭。就其实真的说真的，已经很习惯日本这种吃白饭的这种生活了吼。所以一开始呢，其实我还蛮担心说我会不会很难去适应的。不过意外的呢，其实还蛮简单的。怎么说呢？因为我目前这一月以来走的路线呢，就是说。我把白饭类的精致类的淀粉类把它去掉，可是这不代表我不吃淀粉，我还是可以吃，比如说像是地瓜、马铃薯啊这些这种比较天然的淀粉类。然后还有我走的路线呢是比较要多吃肉，多吃肉，然后当然不能够只吃肉，所以我还会吃很多的青菜。其实主要就是不会让自己饿到，对，所以可能很多人在说，我减肥不吃东西会不会很饿啊这些？不过因为我这一个月来我的走的路线是说。可以吃到饱，就只要你把饭跟面类的东西把它全部不要去碰，然后可是你可以去接触地瓜呀、马铃薯啊，还有很多肉跟菜呢，我都可以吃，有点像是那种我给自己的感觉是有点像那种野性生活，有点回到原始人的那种感觉，就是那种大家想象一下原始人以前的那种。吃饭的时候呢，他们没有米嘛，没有米也没有面粉，那不可能做出面跟饭这些东西，就是尽量，野外可能吃到什么菜啊，就多吃菜，还有就是比如说打猎啊，可以吃到肉，就是我就主要是肉跟菜呢，都是尽量的多多的去吃，就算吃到饱也没有关系。这是我这一个月以来的过程哦。那如果大家有在追踪我 IG 的人，应该可以看到，其实我几乎会把每一餐的那个照片呢，都放在我的 IG 上，然后让大家去看一下我今天到底吃了什么。其实真的有在追踪的时候，就会看到，其实我没有让自己饿到。对，所以我真的几乎每餐都吃的还蛮多的，其实。然后大家看到我这半年以来的体重变化哈，大家看到我从原本大概快要87公斤的，目前到现在是80公斤左右。对啊，其实说真的，这半年来平均有一个月大概减了1公斤吧，所以其实说速度呢没有非常的快，因为毕竟我这半年只有完全的饮食控制，没有什么特别的运动。对，然后接下来呢，我的目标其实是在75公斤左右，大概还有5公斤左右，所以剩下一个月好像有点难，不过就尽量看看呢，看看自己有没有办法达到那样子。然后接下来的这一个月呢，除了在饮食控制之余呢，我还会就是
就是多做运动，看看有没有办法把剩下再多余的一些赘肉呢、脂肪呢，能够再消掉。然后至于我到底有没有变，大家看一下我在半年前的影片的脸呢，大概是到底是什么样？就是这里半年前有变吗？大家觉得有变吗？因为其实我每天都在看自己，所以其实并不会说非常的感受很深刻。然后再看一个月前我决定又要再开始努力的情况下，到底是什么样子呢？半年前的我跟一个月前的我，还有现在的我，到底有没有什么差别呢？如果大家觉得有什么差别呢，欢迎留言给我，告诉我，让我能够更有信心一点哦。对，好，那以上呢，今天这个就是这种我在减肥的一个中间的报告，大家觉得怎么样呢？像其实呢，我觉得这一阵子这样走下来呢，其实最，怎么讲？比较难一点点的地方呢，是可能说，我可能跟朋友出去吃饭的时候呢，可能他们会比如说要去吃什么，吃披萨吃什么呢？可是因为披萨是面粉做的，我不能吃披萨，除非只吃披萨上面的那一些东西。可是这样也太有点太孤单的那种感觉。不过呢，其实说真的，减肥比较难一点的地方可能就在这里。不过如果说跟朋友去吃火锅啊之类的话，其实倒是也还 OK。你只要不要是去吃那种面粉类的东西，你可以吃很多菜跟很多肉，其实也是 OK 的。还有呢，就是外食呢，外食的价钱呢变贵了。其实说真的，你在外面吃东西，你要吃到饱呢，大部分他们都是利用面粉或者是白饭把你撑饱的。所以如果说真的，如果在外面想要让自己吃饱又不碰饭跟面的话呢，其实说真的，所要花费的额外的支出是还蛮多的。最近我有在用一个那个记账软体啦，然后等到之后呢，再跟各位大家来宣布一下我这一个月减肥的这个过程到底花了多少钱在上面。对，好，不过呢，这个是缺点的部分，然后优点的部分呢，是觉得我自己觉得啦，感觉啦，自己的感觉就好，好像自己稍微的变健康了一点，觉得身体呢，可能因为有瘦一点点吧，所以说觉得身体呢，并没有说很重的感觉，然后可能前几天去跟那个Muscle Watching Good 的日本的一个肌肉锻炼的 YouTube 他们合作的时候呢，也觉得好像自己动起来的时候呢，比较没有那么吃力，这一点也许就是这半年来这一个月以来的那个减肥的过程的效果吧。然后接下来剩下一个月，距离婚纱只剩下一个月，我也会好好的加油，让自己多运动，然后让自己瘦下来，再看能不能在拍婚纱之前呢，然后能够以75、76左右的公斤呢，去拍我这个人生最重要的一个婚纱吧。好，那以上呢就是今天这个我这半年来的减肥的一个分享。然后如果大家有兴趣的人，也可以不妨跟着我一起做做看哦。然后最后还是要跟各位大家来讲一下，因为我毕竟不是那种很专业的，健身训练教练啊，或者饮食专家那种，我做的方式呢，可能也许有错的地方。不过呢，就是我主要就是跟各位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走过来的这一段期间的心得的路程呢，心力路程到底是什么样子咯。好，那今天的阿伦强连人阿伦频道呢，就到这边结束咯，我们下次再见，拜拜。阿伦频道呢，主要是跟各位大家介绍阿伦在日本的一些所见所闻啊，还有像今天这种，我在减肥的一些心路历程啊，还有就是那种怎么样经验的分享啊，还有记录的等等，有兴趣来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来追踪我的在日本的第一手的影片资讯哦。另外呢，这边是我的 Facebook 粉丝页，还有我的 IG 哦，大家可以去追踪一下。尤其是这个 IG 啊，我真的是最近都会把那个我自己的饮食啊、每餐呢，几乎每餐呢、都会把它放在 IG 上，大家可以去 check 一下哦。还有呢，旁边呢这两边呢是我其他的影片，有兴趣的不妨点进去看看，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我跟之前的我有没有什么差别哦。所以对我的皆さん、お会いしましょう。等你哦，减肥之路继续加油，请大家帮我加油。希望能够以最帅的姿势去拍婚纱。